生存大师下地堡，剑术超绝谁知晓？一箭射中高达腰，高达对我发了飙，一生之敌大机场，今天我要爽一爽。满嘴顺口溜。上期视频我本着和高达开个玩笑的精神，对着高达远距离放了一箭，没想到射中了。更没想到的是高达竟然反击我，结果当然是一代剑宽终不悔，二是我饮恨大西北。这 0.96 版本我也是玩够了，但我一直有个遗憾，就是虽然当年我海上飞机玩的飞起，但从来没有玩过陆地飞机。不是没尝试过，而是尝试的结果都是B2 大机场的高达太牛了，我这飞机他妈偷不出来呀！但712 2.0 版迟迟不更新，我实在是整不出活了，只能硬着头皮再一次去偷飞机啦。转眼间来到了 B2 大机场，这里有2个机库，一般来说同一时间只会有一个机库会刷出飞机。从这个角度可以看到，眼前的这个机库刷飞机了，但是我还不能贸然的杀进去，因为考虑到我之前偷飞机0%的成功率，我这一趟很有可能是去给制作组送装备的，所以我还是换一身比较廉价的装备去偷飞机吧。比如我换上的这一身医院套装，虽然价格比较便宜，但是把这身套装穿在25我的身上就意味着25我穿上了医院套装。OK， 不知道是不是我这一身绿衣服、绿裤子、绿书包给制作组吓尿了。我发现机场的所有高达都没有在巡逻，而是呆呆的站在原地，看来是出 bug 了。不过人家这鸟游戏出啥 bug 我都不会惊讶，就好比特朗普出什么政策我都不会意外一样，因为川宝他是个傻逼。由于高达莫名其妙的站桩 bug， 我很顺利的走进了大机库。从这里可以看到另一边的高达也站桩了，这难道是制作组送福利了？这个方向出去是一段平地，那么飞机就可以从这里起飞。真没想到这次偷飞机会如此顺利，我已经迫不及待地跳进了驾驶舱，缓慢推动鼠标滚轮，微调角度，瞄准外面，准备起飞。不是，这不对劲儿吧？鼠标滚轮都滚到头了，怎么飞机几乎不动呢？难道又出 bug 了？哎呀，我去，怎么突然动起来了？鸡翅膀撞门上了！我靠，这一撞给我航向搞错了，尼玛转体180度撞墙上了！快下飞机，不然必死！我的身体在自由的旋转，我的大脑在飞快的计算，人家高达都站桩了，都放水了，我偷飞机竟然还是失败了。这充分说明一件事，那就是制作组是大傻。废话，我又不能骂自己，反正骂制作组肯定没错，就像你们看完视频后点赞加关注肯定也没错。当我跑回 B2 大机场，我惊喜的发现这个机库没刷飞机。我跑到另一个机库一看，另一个机库也没刷飞机。那么飞机去哪儿了呢？答案是飞机爆炸了以后，它没有消失，残骸就杵在那个墙角。但我特别不理解这个炸毁的飞机为什么名字叫做带菊防尘罩，这几个字我都认识，但放在一起我就看不明白了。你看，我刚才说制作组是大傻，没错吧？没毛病啊！现在 B2 大机场是肯定不会刷飞机了，那么哪里还有可能刷飞机呢？当然是第4的军用机场了，那里有一个机库，也是必定会刷飞机的，咱们这就传送过去偷飞机。顺利传送到了第4军用机场，我扒头一看，机库里面有飞机，二叔脸上笑嘻嘻，飞行载具喜加1，制作组是大傻。你得先考研呀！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每次骂完制作组我都感觉耳聪目明神清气爽，只是一天不骂制作组我就感觉浑身难受。这军用机场的大机库非常好进，因为这边的高达巡逻距离比较长，留给我足够的潜入时间。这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男人时间长不一定是好事呀。进来以后我发现这飞机的方向反了，所以现在给它调整一下方向，原地掉头很简单，踩死刹车和油门，然后再打一把轮，这种绝活一般人我不告诉他，今天我告诉你了，你知道你该怎么做了吧？不管你做没做，趁高达走远了，我是该做最重要的事了，给一脚地板油，然后微调方向，整体状态良好。咱们的目标是出门右转的跑道。哎，我靠，方向拐倒了，又撞到门框子上了，赶紧锁大轮调整好方向，还不错，控制住了，被前面的栏杆电了一下，反而帮助我抬高了机头，顺利起飞。哥们儿偷出来飞机了，我想飞得更高。哎，不对，这飞机怎么竖着飞啊？老子方向盘向右都打死了，怎么转不回来呀？救命呀！不玩了，走了。